上次天天跑山里喂猴子吃东西的还是他。钓鱼佬在山谷里野钓的时候，在一颗大石头上遇见了只猴子。网友出于好心，把自己的口粮分给猴哥。猴哥开始还对钓鱼佬很警惕，结果米高后先是闻了闻，再小心翼翼的开吃，但对猴哥的小鱼没有丝毫兴趣。本以为是巧合，没想到钓鱼佬第二次去钓鱼时又遇见了猴哥。当时正值汛期，水温先上升，水流也很湍急，但猴哥还是义无反顾跳到了水里，他也整条江来看网友。这次的猴哥明显对他放下了戒备，还当起了猴行电感，把鱼竿往山上一藏。你别说，还真有个齐天大圣的感觉了。后面每次见面时，钓鱼佬都会带着一大堆森豆翻山越岭给猴哥吃，哪怕是冬天，就会十分寒冷，猴哥也会游过来。网友还教猴哥钓鱼，上回教他扣竿，这回又教他如何挂饵。学长，我挂了。虽然猴哥对钓鱼没兴趣，但他始终陪在网友身边，一边扛竿，一边给他捉狮子。在猴界，猴子捉狮子是一种社交行为，只有对方是家人或者值得信赖的人才会去捉，而且也不是真的捉，是为了增加感情。昨日吧唧嘴一直在安抚网友，让网友放松。这么多年以后，钓鱼佬又重新遇上了猴哥，所以垂垂老矣，大圣风采依旧。